好多人牛肉买回家都是炖着吃，其实炒着吃更省事儿，还更香。炒着吃你一定要选这种筋少的地方，在顶丝切成薄片，这样才不塞牙。每天用心教做菜，麻烦你给个小红心吧。切好的牛肉加半包这种调制好的爆炒酱，抓拌均匀，腌制10分钟。起锅烧油，倒入辣椒，炒至断生，盛出备用。另起锅倒入牛肉，开大火把牛肉炒至变色，倒入辣椒，再倒入剩下的半包爆炒酱。这个酱还可以炒猪肝、炒花甲。大火翻炒均匀就可以出锅了，这样炒的牛肉好吃入味，家人都爱吃。